矿泉水瓶等于空调，这能省多少电费啊？来，咱们先看视频。这老盘系列的火锅，更大的口径小，有自由电，还得要定期的说气体的温度，它是随环境的减小而减轻。用到一个能量守恒，它是用了一个热力学关系，温度比较低，所以不会有一个空调。这么厉害的吗？这么高的技术，最近印度那么热，你是引力过去啊？孔径越小，温度越低，应用了能量守恒原理和动力学原理。咱们也不懂啊，咱就直接实操一下，看看会不会凉下来。准备了这么多瓶子，咱们开整。最高科技咱们已经组装起来了，看着还挺好看，但是浪费了我不少瓶子，能没不少钱呢。来，咱们直接打开看一下有没有效啊？空气动力学原理啊。哎，吹着还是蛮凉的啊，多吹一会儿更凉。但是它这个声音啊有点大。看我的头发微微浮起，这个风力的确可以啊。来，咱们打开看一下，我怎么感觉这样的风力更强呀，更凉啊？这个东西啊，它导风，老铁们，吹出来的风不如这样凉快，这样大。骗人的，粮食吃饱了，鞋得慌啊！